伽利略炮是什么？将一个小球放在大球上方，最后从高塔一起溜下。此时有趣的现象发生了，在落地的瞬间，小球就像是被注入某种神力一样，一下子飞上了天。而如果将球体数量增加，这种现象还会更加明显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为什么放在上面的小球可以飞这么高呢？我们不妨将球体单独拿来做实验，将大球和小球分别丢下。由于球在空中具有一定的势能，当落地以后会耗损一部分能量，这就导致它们无法弹回原有的高度。而经过叠加以后，大球在落地时会先压缩，这就储存了一定的弹性势能。当大球恢复到原状时，储存的能量就释放出来，同时传递给小球。这就和我们玩蹦床时的情况一样，先跳起的那个人会通过踩压弹床储存能量，然后跳起的那个人蹦得更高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有的人还利用这种原理创造了吉尼斯世界纪录。这就不禁让人产生了疑问，小球到底能飞多高呢？根据计算，如果在理想环境下按照动量以及能量守恒，当大球质量远远超过小球时，它的速度会超过下降时的三倍，再加上高度与速度的平方成正比，因此最大回弹高度是下落高度的9倍。大胆想象一下，要是当它运用到航空航天领域，是不是也能创造出一种光靠弹力就能上天的火箭呢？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